王思聪一出现就是话题。以前呢，这位国民老公出现的时候，身旁总少不了美女的。但这回呢，他是跟政府部门商务签约，人家政府同志也好，他自己的下属也好，一群老爷们都是西装革履的，唯独王校长从头到脚卫衣加运动鞋，搞到场面多少有点诡异。有网友说，他受了那么多年的西方教育，还这么没素质吗？也有网友回怼说，这有啥呀？马斯克陪加州州长访问的时候还抱着孩子呢。不知道小王这次签约会不会让老王有点欣慰啊？王思聪是以北京环聚商业管理有限公司董事长的身份，参加了山东泰山文旅健身中心项目的签约。文旅那可是王健林的梦啊！不久前有媒体爆出老王的近照，憔悴暴瘦，完全是个退休小老头的既视感。莫非小王这是心疼老王年近70，准备要接班了吗？2023年，小王真可谓是负面消息缠身。一会儿说他是打人赔偿了209万，一会儿呢又是他的公司因为2.4万成为了被执行人。但是现在到了年底，王校长突然穿着不太正式的衣服，干起了正式的事儿。这次北京环聚主要是参与了泰山文旅健身中心的体育场项目的改造。王思聪说呢，他将会全力以赴的把这个项目建成，集娱乐健身、四季滑雪、运动酷玩、青年社交和亲子科普于一体的度假目的地。从公开信息看，这是王校长首次涉足到实体的文旅项目。文旅曾经是王健林的梦想，但是2017年的时候，为了还贷，万达断臂求生啊，将文旅板块的核心资产打折卖给了融创和富力。当时的卖的确是帮老王躲过了一劫，但是呢，文旅梦也灰飞烟灭了。现如今小王不再玩娱乐电竞，重走了父亲的老路，真的是为了接班吗？实际上，王校长担任董事长的环聚股权穿透看跟万达是没有关系的。多位万达相关的人士也推测说，这则签约大概率跟万达没关系，也不算是接班的动作，而是王思聪自己的事业。说起接班这个事儿，过去10年里面，王健林是多次在公开场合回应过这个话题。他说，我跟思聪谈过几次，但是他对接替我的工作不感兴趣，他认为管理超过10万人太难了。而王思聪在2016年的时候也曾经正面回应过，说父亲虽然是快63岁了，但是还是可以工作许多年。他跟我在接班问题上并没有进行过深度讨论。父亲说是儿子不感兴趣，儿子说是父亲没有跟自己深入讨论过，这听着怎么没对上呢？事实上啊，在去年的8月底，王思聪还卸任了万达集团的董事职务，并且因此冲上了热搜。当前的万达确实是烫手山芋，别说王校长了，连老王自己都快招架不住了。过去3年，旗下的珠海万达商业管理集团的港股上市这个事儿一拖再拖，可是呢，与各路投资人签的300多亿的对赌协议里面约定的上市时间就是今年底，现在只剩1个月了。有权威媒体报道说，王健林现在是试图延期至4年内分期偿还股权回购款所涉及的300亿，但是初步的方案未能获得投资人的同意。一方面没有办法上市融资，另一方面现金流又还在恶化。今年上半年末，万达商管的现金资产只剩下146亿了，同比大幅减少了53%，而有息负债却达到了1412亿，其中一年内到期的就有292亿。有业内人士就说了，如果上市失败的话，那万达商管的资金流动性还有信用状况可能会进一步的恶化。就算是上市成功了，当前港股的流动性差，估值也比较低， IPO 能获得的资金量也会有很大的不确定性。话说当年的老地产们，有进去的，有躺平的，有退休的，而老王还在日夜奔走。但是廉颇老矣啊，小王无论是否心甘情愿接班这个事儿，他早晚得考虑吧。为了抢游客，泰国真的是拼了。央视新闻的消息，泰国总理表示说，中泰两国会从3月份起永久互免对方公民的签证。之前咱们过去是落地签，接着呢又搞了5个月的限时免签，然后到今年的2月29号刚好到期。这就意味着新的这个免签政策堪称是无缝衔接，绝对丝滑。两国的游客呢都可以来一场说走就走的双向奔赴了。当然了，这个免签并不是说可以无限期的停留哈，免签只是说随时可以出入境，但是逗留的时间也是有限制的。而且呢，鉴于两边的人口和经济体量，那肯定是中国过去的会多一些嘛。比如说像携程数据就显示，泰国关键词的搜索量在1个小时内增长了超过90%，飞猪的泰国航班的搜索量瞬间暴涨了超过2倍。那作为一个旅游国家，游客对于泰国的重要性肯定是毋庸置疑的嘛。有数据显示，旅游业占到泰国 GDP 的比重高达18%。2023年整个旅游市场，包括国际国内，都是在强力复苏的态势。
像泰国去年接待了超过2700万名外国的游客，创出了疫情以来的最高纪录，比2020年增长了20%。这个数据看上去很不错了，但实际问题真是不小哦。因为泰国原来计划靠旅游能收入1.2万亿泰铢的，结果呢是只收入了1万亿，打了个8折。而且呢，在2700万人当中，咱们中国人只占了1/10，也就只有270万。可是要知道，在2019年，泰国可是接待了4000万游客的，其中有1/4，也就是1000万是来自咱们中国的。那咱们可以简单做个算术题就知道了，2700万比疫情前4000万的数字少了1300万，而这里面中国人又少了700万，占了一半还要多。任谁看到这样的数据都知道该往哪里找解决办法了吧？那本来呢，泰国去年一开始就憋了大招的，中国内地疫情一放开，他们的副总理就在机场等着咱们的第一批游客了。那当时泰国其实预计中国能去500万人，但是很快发现不对劲啊，因为网上开始流传说泰国成了电信诈骗的新阵地，搞杀猪盘，宰中国人，去了就会被嘎腰子。这事儿搞得人心惶惶的，后来呢，官方出来辟谣，总算平息了一点。但是谁知道10月份的时候，泰国首都曼谷的购物中心又发生了枪击案，咱们中国游客一死一伤，这是官方媒体的报道了，搞到想打个圆场都没办法。而更重要的是，现在国内旅游环境也发生了很大的变化，不是国外去不起，而是国内更有性价比，而且呢还更安全。大家可以回忆一下，从3、4月开始的时候是淄博烧烤出圈，全国各地跑去打卡。接下来的五一暑假呢，国内又流行起了旅游特种兵，3天能跑5个地方的那种。然后顺带着像什么村超啊、村毕业都火了起来。有了淄博打样，各个地方都也有样学样起来。像贵州门票优惠、高速费减半，学生甚至免票。哪里要是出现宰客的现象，甚至直接就被官方到民间集体封杀。你看南阳那个事儿最后搞得多狼狈。而且呢，现在冬天这一到哈尔滨又火起来了，南方小土。AI 板块一定会出现10倍上涨的公司，一定会有投资者能借此改变命运，但是也一定会有投资者被大模型坑得血本无归的。为啥呢？因为现在90%的 AI 概念都是伪概念，而每一次伪概念的炒作都是以泡沫破裂而告终的。只要和热点沾上边，就能带来短期炒作，但想要成为常青藤，就得把 AI 带来的红利变现转化成业绩。可是真的大多数公司暂时都看不到这个能力的，弯道超车谈何容易啊。想要超车呢，就要承受自主、资源还有渠道的这三大考验。企业要克服海外动不动就给你断供 AI 芯片、掐掉算力服务器的压力，要保证领先的人才资源和研发能力，还要战胜前赴后继的竞争对手，同时还要考虑怎么才能给客户创造价值、获取回报。就拿段位最高的来说好了，7月7号华为开发者大会发布了盘古大模型 3.0， 它属于多模态大模型，发展路径覆盖了从通用基础大模型到行业大模型再到细分场景模型，这也是业界首个1000亿参数的中文大模型，投喂 40TB 中文文本，图像训练水平也是业界顶尖的。但即便是强如盘古都不敢保证稳操胜券，对于大多数企业来说，超车之路肯定还很长。那投资者呢，就需要明确 AI 的主流发展路径，才能趋利避害。现在进入了 C 端的大模型是很多，但是呢，性能差异是比较大的，很可能会出现赢家通吃的局面，变现前景也比较的模糊。那么相对来说呢，用 AI 赋能生产可能是比较现实的经营模式了，很可能会成为下一个爆点。像盘古 3.0 的核心定位就是一切为了行业，他提出大模型是连接技术生态和商业生态的桥梁，是未来 AI 生态的核心。这个盘古大模型的分层设计呢，可以快速适配行业的多变需求，客户可以单独升级基础模型，也可以用自有数据二次训练，拥有属于自己的专属行业大模型，这就推动了人工智能开发从作坊式到工业化的升级。其实呢，这个盘古在赋能产业方面已经都取得了很多成果了，比如说在铁路货运检测行业，盘古可以从4000多张图片里面筛选出170多张可能会存在着故障的图，极大的降低了裂检员的工作强度，并且呢，对于重大故障的识别率是100%。此外呢，在药物研发领域里也打破了这个行业的双十定律。什么是双十定律呢？就是一款药物从研发到上市，平均成本会超过10亿元，研发周期大于10年。那盘古药物分子大模型就助力了刘斌教授团队，发现了全球40年来的首个新靶点、新类别的抗生素，并且把先导药物的研发周期缩短到了1个月，研发成本也降低了70%。另外，在电力、煤矿以及金融等等领域里面 ，AI 也正在走进核心的生产系统，这些案例都会是业界发展的现实参考。
那么对于投资者来说，如果想在 AI 里面寻找机会的话，就需要关注企业享受大模型红利的几个关键点，要么就是自身研发上有优势，硬件、算法、数据等方面领先，可以直接参与 AI 竞争，或者是作为供应商；再要么呢，就是商业模式上有优势，比如说销售电子产品的，你可能搭载了大模型之后呢，能够显著的提高你的销量；要么呢，流量较大的平台企业也可以用 AI 来提升用户的体验。那对于有的企业来说，如果这些优势都没有，只是为了用 AI 来提效降本，那么接入盘古这样的领先大模型，享受生态红利，或许就是比较划算的选择了。股市也好，楼市也好，都还有机会。在大国的博弈中，咱们中国的地位还能再上台阶。这个是私募魔女李蓓最近在北大的一个内部演讲，好，但这个演讲内容最近也是在疯传。这一次她除了讲经济之外，还讲了政治、历史，甚至玄学。反正结论就是她对未来是不悲观的。那么李蓓的乐观的底气是来自于哪里呢？她的通篇演讲主要有两大话题，我给大家简单的概括一下好了。第一个话题就是说呢，现在很多人呢喜欢拿我们跟日本90年代的时候做比较，但其实我们现在并不像90年代的日本，更像80年代初的日本和50年代的美国。她说，其实我们的人均 GDP 啊，成长化率啊，产业结构什么的，都更加像70、80年代的日本。还有我们的 GDP 增速和居民可支配收入，2020年之后不是下台阶到了5%吗？日本在80年代的时候也经历了类似的下台阶。然后呢，日本在那个时候的房价、股价也都出现了一波和我们现在类似的下跌。从70年代的高点到80年代初，日本房价指数下跌了30%，股市市盈率从40多倍跌到了20倍。但为什么后来这段痛苦的经历却被大部分人给遗忘了呢？因为后来日本虽然说经济增速没有再上台阶，但是到了80年代末的时候，日本的股市、楼市又出现了一轮暴涨，一直到90年代全都创新高之后，才彻底的资产泡沫破裂了。另外呢，李蓓说我们也很像50年代的美国，因为二战期间的时候，美国企业的盈利增速也是很高的，股票市场也是很繁荣的。但是二战之后呢，由于他们卖军火、卖物资的这种增长模式没法持续了，所以美股就开始下跌。然后那个时候前苏联的经济增长势头又很猛，51年苏联的工业产值比29年增加了12.7倍，同期呢美国只增加了2倍。然后呢，在49年到50年的时候，标普500指数平均的市盈率只有8倍，所以那会儿的美国人也是在深深怀疑国运的。但是呢，随着从过度恐慌中逐渐的淡定下来，他们的股市又步入了长达10多年的价值重估牛市，市盈率从8倍上升到20多倍。接着李蓓还引出了一些玄学词汇，物象和星象。什么意思呢？他说物象就是一些表面的局部特征。他说你看现在金融行业里的人，要么就是降薪裁员，然后呢股票、基金、房子都在跌，所以他们就很容易认为现在更像90年代的日本。这个其实是大家内心中悲观的映射呀，内心的情绪映射到对事物的看法上，那就形成了星象。但是呢，如果是身在某些科技行业里的人，就未必会这么看了。比如某位 AI 机器人公司的创始人，他的产品性能突出，价格是美国同行的1/5，他肯定会被那些头部投资人在追捧着。那这位创始人可能就会更加觉得现在像是70年代的日本，因为这个会是他内心积极的映射。那么在这次演讲中谈到的第二大话题，就是李蓓认为我们很有可能会实现大国博弈中的上台阶。他的依据是什么呀？是桥水基金创始人。备受瞩目的机构改革方案终于是出炉了，这个信息量非常的大。首先宣布的是重新组建科学技术部，目前国务院是有科技部这个部位的，那么重新组建的意思应该是要加强了。具体的内容包括有推动健全新型举国体制，优化科技创新全链条管理，促进科学成果转化，促进科技和经济社会发展相结合等等。结合到现在的国际国内形势，这个味道大家可以细品了。第二呢，是要组建国家金融监督管理总局，不再保留银保监会。那具体的职能呢，是统一的负责除了证券业以外的金融业监管，强化机构监管、行为监管、功能监管、穿透式监管、持续监管。另外呢，把央行对于各大金融控股集团的日常监管，以及原本属于证监会的投资者保护职责都划到里面去了。可以说呢，金融监管将会更加的强化和细分以及垂直。第三个变化呢，是央行分支机构的改革，撤销了原先的大区分行和省会城市中心的支行，在各省以及5个计划单列市设立分行，县一级不再设立支行机构。就拿深圳来说好了，以前呢只有支行，但因为深圳是计划单列市嘛，所以以后就会升级为分行。
具体的变化就是原来做事呢还要经过省会一级，以后就可以直接自己办了，提高了效率。那么第四个变化就是证监会从国务院直属事业单位变为了国务院直属机构，虽然都是正部级，但是区别在于以前呢是干儿子加女婿，以后是亲儿子了，这就意味着将会强化资本市场的监管。另外呢，原先由发改委负责的企业债的审核也改为由证监会来审核了。第五个变化就是深化地方金融监管体制改革，原先各地的金融局啊、金融办啊都将会成为历史，原有的那些职能将会改为由刚刚成立的金融监督管理总局来垂直指导。那么按照我的理解，这么做的话呢，可能就可以更好的全国监管一盘棋。比如说像某某交易场所，它在 A 省是合法的，但是在 B 省可能就不合法了，像这样的情况肯定就会有所改观了。第六个变化呢，是国家信访局调整为国务院直属机构了，之前呢是国务院办公厅管理的国家局，那这次调整之后也算是升级了。第七个变化呢，是组建国家数据局，它具体的职能是统筹数据资源，整合共享和开发利用，统筹推进数字中国、数字经济、数字社会规划和建设等等，它将会由国家发展和改革委员会来管理。毕竟呢，在信息化时代，这个数据可是比石油还要重要的资产呐。希望以后咱们的数据安全能够更加的可靠一些了。还有第八个呢，是要加强人员管理，中央部委要精简5%的人员，当然了，不一定是全部裁员啊，但是肯定以后考公的压力又会加大了。另外呢，像央行门槛可以说是大幅的降低了呀。当咱们大家都要享受这个五一假期的时候呢，咱们的香港同胞也收到了一个大礼包。什么礼包呢？6月1号起，中国香港的机动车车主，只要你是年满18周岁，拥有往来内地的通行证，就可以申请从7月1号起开车经港珠澳大桥的珠海公路口岸进出广东了。首先呢，以后不再需要有内地的汽车牌照，也不收牌证费。其次是保险两地等效互认。第三呢，以前那样需要向内地海关提供银行保函等等的担保也免了。第四，网上就能申请。那这个政策预计符合标准的车主有45万，而且呢，一辆车可以配2名驾驶人。当然了，也有规定，限定得是私家车，6米以内的，不超过8座，每次过来最多待30天，每年最多待180天。那么这中国香港的车能来广东了，内地的又还是不能过去，跟我们有什么关系呢？其实啊，这个政策真的是会影响到方方面面。至于小的那些影响，咱们就不多说了。单说咱们前些年不是花了上千亿修了一个港珠澳大桥吗？这个桥其实也是有争议的。最大的争议是它只连接了澳门、珠海和香港，偏偏把深圳给落下了，导致这个桥的利用率极低。像前两天这个桥每天的通行量创新高了，但也才9000多辆。这个数字只有连接了广州和东莞的虎门大桥的通行量的1/20。那为什么它的通行量会这么少呢？因为要上这个桥必须得同时有港澳和内地的牌照，这个牌照可是很贵的。像之前能够从香港黄港口岸过关的两地牌得要100多万，从深圳湾走的两地牌也要60多万。那以后从珠海到广东，这个成本其实就大幅降低了嘛。当然了，花了这么大的代价修桥，如果仅仅只是为了每天多通一些车的话，这个经济账是没法算得过来的，那就只能算政治账，那就是融合。咱们都知道粤港澳大湾区的这个战略规划，但问题是目前这个大湾区其实还是有点貌合神不合，所以怎么才能让它进一步的融合呢？或许通过这种物理上的强联系，后面才能期待在经济和文化等方面更好的融合起来。像以前咱们的香港同胞来内地，除了极少部分有两地车牌的人之外，他主要得走香港口岸，但过来之后没有车用也不是很方便，自然呢就会限制他们回乡的热情。那现在第一步做到了香港可以更加便利的来广东了，那以后咱们是不是也可以期待广东也可以更加便利的去香港呢？而只有多走动才会更加的亲近，想要更好的融合，就得让人员的流动更便利。甚至于这个事情对那些从来没有来过内地人来说，意义可能更加的重大，因为只有了解才会认同，而只有认同之后，合作才会更加的顺利。所以呢，希望以后在往来越发便利之后呢，有更多的人可以多来看看咱们的发展情况，起码你只有来过了，才会知道咱们肯定是吃得起茶叶蛋的，而且管够。